才要。那个眼又来了。要疼我，我才要。你那个表情呢？お母さんも不要。天国で思ってるんじゃないかな。干嘛？疼疼他，疼疼 Sherry 阿姨，疼疼我，我才要帮你倒水水。好。那你疼我，要 kiss 一下。皆さん。kiss 一下。要吗？你没有跟 Sherry 阿姨说我要喝水水。去回来，别还带到鼻好。那你不是一直这样对？你看，我就这样砰就掉进去，你看，手机啊 ，iPhone 哎，掉进去嘞。掉进去啊，那就留下来了。要吗？以后多掉几次好了。然后也不知不觉，不要让他知道。我一想到他不见我，我真的是心都啥东西都踢开。